节能的免费市民公车，民国100年开办，九条路线遍及全市，便利市民也响应政府节能减碳。中立市充满美丽浪漫，总在街角遇见绮丽新世界。819个彩绘童话，有着819个美丽幻想。前进、安全与舒适的需求，是城市生活的新主张。突破困境瓶颈之后，将是生活空间变得更安全舒适。中立未来将更宽敞，中立心情更开阔。知识在中立不断流动，学习在你我周遭洋溢，让孩子们在最好的环境下成长。健康是中立市给市民最好的礼物。城市一廊，城市新梦想，巧夺天工的艺术让公园苏醒了，人们也因为公园蓬勃盎然的绿意而活跃起来。低碳中立，健康市民。健康，就能做更高更远的梦。便利中立，充满商机。商业与自然的最好结合，青浦青塘园成为未来环保教学园区。中立市的坚持不断地在进步，结合城市里的自然、人文、商业，中立市的活力不断地流动。城市的光影闪烁着中立的希望。